拉了一整天的黄包车，就挣了2个铜板，家里连锅都揭不开了，这日子该怎么过呀？这是什么情况？命格清晰，眉骨厚实，是个大善人，只是穷的叮当响啊！哎呦，这是谁家扔的小狗仔？这么冷的天，怎么就扔在这儿淋雨啊？家里都快断炊了，我连亲生闺女都快养不活了，哪里还能再养活一个生灵啊？旺旺，别走啊！快抱本夫犬回家，保你全家改天换命！作孽呀！这么小的东西，罢了罢了，就算是饿死，咱爷俩死在一块儿。哎呦，什么东西？纯金怀表，这是金子啊！丫头有救了，找大夫的钱有了，买续命药的钱有了。老天爷呀，这哪里是狗崽子，这分明是老天爷看我沈家可怜，送来救命的小福星啊！孩他娘，快生火熬药！三丫头的续命药抓回来了，全平城最贵最好的百年老山参和保命散。爹，你说的是真的？老天爷啊，他爹，你这是从哪儿弄来的钱啊？咱家米缸都见底了，你怎么买得起这么贵的药？别问了，是这只小狗带来的福气。刚捡到它，我就在百乐门门口捡了块金表，当了大笔银钱。这小奶狗是咱家的救命恩人，往后它就叫福来了，来福气，来福缘。福来，谢谢你救了我妹妹。家里没别的东西，你先喝口热米汤暖暖身子。以后大姐就算去码头多扛2袋货，也一定少不了你一口吃的。这家人明明自己都活不下去了，竟然还想着少吃一口来喂我。本犬神活了上千年，还没见过这么傻却又这么心善的人类。听雨，喝药了。这，他爹，三丫头连药都咽不下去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大罗神仙也救不了了。凡间的草药只能吊命，却救不了被阴毒缠身的身体。既然本犬神受了你们1碗米汤的恩情，今天就破例赏你们一口仙气。爹娘，我脑子不沉了，心口也不疼了，我全好了。本犬神的本源灵气不仅能肉白骨，更能开万物灵智。三姐啊三姐，看你这面相，以后沈家的财神爷可就是你这颗开了窍的天才脑袋了。好啊，沈炳山，你个穷鬼怎么买得起全平城最贵的保命伞和老山参？哪儿来的钱？周副官，您听我解释，这钱绝不是来路不正的，这是给孩子治病的呀！呸！你跟老子装穷是吧？督军府刚丢了金表，就传出有人在当铺发了横财，偷了东西还敢这么招摇，识相的把剩下的钱统统给老子交出来，否则今天老子就放狗咬死你们全家！周副官，冤枉啊！我们没有偷东西，那是捡来的，不是偷的，求求你放过我们吧，周副官啊！周副官，有什么冲我来？放开我爹！我真没有偷，求你！给脸不要脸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给我撕了他！
什么情况？给我咬啊！给我上啊！两个没出息的凡间土狗，本犬神的威压稍微露出一点儿，瞧把你们吓的。不过这石牢子的副官倒挺碍眼，去给本神尊好好伺候他。啊！反了！反了！你们这两个畜生，舔老子嘴干什么？起开！快起开啊！周副官，您这威风可真大呀！瞧瞧，连您自己养的畜生都看不下去您的无耻，上赶着给您亲热呢。这口水滋味美不美啊？你们两个瞎了眼的废物，还看？快救我呀！今天算你们走运，但老子手上有大帅府的征兵令，平城之内，凡吉灵男丁皆须入伍修造防御工事。沈秉善，你儿子沈浩峰军校放假也该回来了，按照法令，他必须立刻去前线当苦力。老子倒要看看，没有了那个小杂种，你们沈家这群老弱病残还能怎么蹦跶？我打！妖狗，有妖怪啊！快走，快走！哼，有本犬神在，谁也别想动沈家的一根汗毛。恶霸虽然被弗莱赶走了，可制成的征兵令还在他们手上，接下来的日子可怎么过呀？爹，您别发愁啊。俗话说，大难不死必有后福。我这脑子现在好使得很，只要有点本钱，我保证能让咱家利滚利发大财。只是现在，哼，有本犬神在，还能让你们这群心善的凡人饿肚子，不就是缺钱吗？本仙子这就给你们变出金山银山来。咦，这地里的地怎么突然变得这么顺？有一股好香的中药味儿。爹，娘，快出来啊！咱家地里长金疙瘩了！这是极品千年山参娃娃，长成这样，少说能卖上100块大洋啊！这真的是金疙瘩啊！本钱来了！哈哈，爹娘，我和大姐明天就去集市摆摊，把这宝贝卖了，到时候不仅能把二哥的兵役给免了，还能买大房子住。哟，瞧瞧这药材，怎么长得跟个娃娃似的，还冒着金光？真有这么神的药？哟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沈家这两个赔钱货，一个瞎子，一个痨病鬼，居然也有脸来集市摆摊儿！大家伙快来看看啊！沈家穷疯了，拿个烂树根涂了金漆，跑这儿来骗大家的血汗钱了。啊，原来是假药啊！亏我还觉得这药香呢，原来是涂了毒金漆啊！不是的，这是我亲手从地里刨出来的，真的是药材，大家别信他的。呸！瞎子编瞎话，谁信啊？这种骗人的黑心干玩意儿，就该被砸烂了，扔进臭水沟里！竟敢污蔑本仙子的神药！今天不给你点颜色看看，你不知道犬神2个字怎么写？真话咒！大家千万别买我的药，我篮子里装的根本不是什么名贵药材，全是我在后山挖的烂树皮。我专门卖假药坑害街坊邻居。天哪！我怎么把实话吐露出来了？我不光卖假药，我上个月还趁着天黑，还跟王二麻子在苞米地里亲过嘴，他嘴里一股大蒜味，可香死老娘了！哈哈哈哈哈！搞
搞了半天，这王婶自己才是最大的骗子，连偷汉子事儿都说出来了，真是不要脸！大家往后可别买他的东西。弗莱，你可真是我们家的小福星。这恶婆娘平日里没少欺负咱们，今天可算是遭了报应，自食其果了。哼，这才哪儿到哪儿，咱们这山参接下来可要卖个好价钱了。三妹，王婶虽然跑了，可咱们这药长得这么怪，真能卖出去吗？大姐，你就把心放到肚子里吧，我刚才就想好了绝妙的法子，瞧我的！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啊！沈家药摊今日开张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这可是吸取天地灵气长成的极品人形人参。本姑娘在此承诺，我家的神药包治百病，要是治不好，1分钱都不要。包治百病？小丫头片子吹牛不打草稿，平城仁济堂的大夫都不敢说这话。大姐别怕，三姐现在可是开了窍的商业天才。今天不管谁来砸场子，那都是上赶着来送大洋的。你别急着质疑，我看你面色焦黄，眼眶深陷，双脚走路虚浮，这是常年肺气不足，夜里咳得睡不着觉吧？你怎么知道？少废话，是真是假，吃了就知道。天哪！我这胸口瞬间不憋闷了，喉咙里的老痰全化了。神药，这真的是神仙药啊！给我来1两，我出5块大洋。巧是不巧，我先来的。姑娘，这药我全要了。第1两1文钱，第2两恢复10块大洋，买1送1，统统假1赔10，整整80块大洋啊！天宇，咱娘有救了，二弟的免疫钱也有着落了。大姐，别数了，财不外露，咱今天太朝阳了，估计有无赖要来找麻烦，快走！走，赚了本少爷地盘上的钱，你不孝敬孝敬小爷，你们今天走得了吗？给我围起来！哟呵，老子当是谁在这儿呢？原来是沈家的2个赔钱货呀！今儿个不交个5000块保护费，就拿你这漂亮身子抵债。放开你的脏手！青天白日，强夺良家，你眼里还有没有巡捕房？还有没有王法？哟呵，这还是沈家那个常年躺在炕上等死的痨病鬼三丫头吗？这病一好，小身段长得倒是挺标致啊！你给老子听好了，在这平城，老子有大帅爹撑腰，老子的话就是王法。放开我，混蛋！大姐，快救我啊！听雨，你在哪儿？放开我，混蛋！放开我妹妹！你这个畜生，快放开她！滚开！死瞎子，别在这碍小爷的眼！这该死的凡间蝼蚁知不知道本神尊的腰要断了？给脸不要脸！去，给我往死里砸！今天老子要把这死瞎子的双腿活活打断！不要啊，大姐！快躲开！快躲开啊，大姐！敢当着本神尊的面动本神尊诏的人，玄武军风给大姐传功！嫌命长，就上来试试。死瞎子，老子不信你长了后眼，捅死你！啊！我的手断了，饶命啊！女侠饶命！姑奶奶别打了！我的天哪！大姐这是活菩萨突然开了杀戒，直接变现杀神了，这也太解气了！
姑奶奶饶命！你别过来！死瞎子，你敢动本少爷一下，我大帅爹绝对会派兵把你家满门抄斩！听着，我们沈家是凭本事赚钱，不偷不抢。你如果是来买药，我们欢迎；但你若胆敢再动我妹妹一根汗毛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是，我这就滚。行，今天是一场口舌误会，本少爷不跟你们女人家计较，咱们走。三妹、福来，你们在哪儿？已经没事了。大姐，为何本座心里有点不好的预感？不好，这杂碎在使诈，大姐小心，坏人要偷袭。大姐，你别吓我，你快醒醒！白明杰青天白日被你当街行凶，你眼里还有没有巡捕房？还有没有王法？老子今天不仅要废了这个死瞎子，还要让你们全家一起上路！给我打！本犬神活了上千年，还没见过你这种毫无心肝、不配为人的蝼蚁。今天本座不撕烂你这条狗腿，妄为神罪！我的腿疼死老子了！这该死的妖狗，松开！快给老子松开啊！畜生，这一口是替我大姐咬的。你长了一张人脸，却不干半点之事。本座今天就替天行道，活生生扯断你这根骨头，看你以后还怎么作恶多端！死妖狗，连你也敢骑到老子头上撒野？去死吧！不要啊！区区凡间凡火，也敢在本座面前弑神？仙术万物回转，落！哇！有妖怪！不对，神仙饶命！饶命啊！泰山！大帅府的少爷居然被一只小狗仔吓得当街尿裤子了，真是平城第一大笑话！都把东西放下，治安队办事儿都老实点。陈探长，你来的正好，我要报案。这两个死丫头当街行凶，你快把他们抓起来！你恶人先告状！我大姐现在还躺着呢，明明是你！住口！好大的胆子！白明业堂堂万金之躯，岂能诬陷你们几个穷鬼？既然拿不出5000大洋的医药费，那就卖身抵债，天经地义。来人，给我把这丫头拉去白府。长官英明。放开我！救命啊！你们这群坏人，放开我三姐！哇呼！我那英明神武、天下第一帅气的二哥来了，二哥快救命呀！谁动的他？眼前这位可是蝉联3届省城军校大比武第1名的高材生，各大势力争抢的天才，前途无可限量，绝不是我一个小小探长得罪得起的。哎呀，想想，沈同学、沈高材生，这全都是天大的误会啊！快，都把枪放下，收队，收队！现在想溜，晚了！栽赃本贤子的账还没算呢。仙术万蚁钻心，去！痒死老子了，肉里有蚂蚁在咬啊！哇！沈浩峰，你少在老子面前摆高材生的谱，你还没毕业呢，算个屁！你打小就是个得了肺痨的病秧子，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，老子也……我的腿，放开我！
沈浩峰，你给小爷等着！大帅府的亲兵和我娘绝对不会放过你！我要让你们全家死无葬身之地！听雨，别怕，二哥回来了，先去刘医生那里，大姐的伤耽误不得。沈大姑娘后脑遭此重击，颅内已经有了大片淤血，眼下人虽然保住了命，但什么时候能醒过来，实在是不好说。刘医生，您是平城最好的大夫，求求您救救我大姐，她还这么年轻。二姑娘，不是老夫不尽力，这脑子里的伤最是凶险，就算她侥幸能醒，这淤血若是压住了命脉，以后她这眼睛不但没有恢复的可能，连耳朵也会失聪。大姐，都是我不好，要不是为了护着我，你也不会被那群畜生打成这样。后脑受创，内里有淤，凡间的那些烂草药治得了皮肉外伤，却根本治不了这脑子里头精细的损伤。大姐情况不妙，本神尊得赶紧想个法子。二哥，你怎么也吐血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大姐还没醒，你可千万不能倒下！糟糕，本犬神在凡间法力有限，今日积攒的这点灵气只够全力救助一个人。大姐的脑中淤伤需要草药慢慢化开，可二哥体内的致命胎毒再不去除，恐怕今晚就得彻底没命了。哎呀，三姑娘，快把这只畜生拉开！沈少爷现在命悬一线，岂能让一只野狗在这胡闹添乱？刘医生，不要动他，我相信弗莱。刚才在集市上，要不是弗莱显灵把子弹打飞，我们早就没命了。他不是普通的狗，他是在救我二哥，让他治。荒唐，简直是荒唐啊！呼，累死本神尊了，顾不了那么多了，先把我这真龙二哥的命给保住。至于大姐，哎，那本就是本犬神这次下凡历劫，真正要还给沈家的债啊！大少爷，您刚才可真是吓死老夫了。当年大帅夫人遭徐夫人暗算，含恨而终，您虽被老夫拼死救下，辗转至沈家隐姓埋名，可那胎毒却如复古之居，随时能要人命。刘叔，不必惊慌，我身上的胎毒似乎已经彻底全好了。什么？全好了？这不可能！那可是从娘胎里带出来的绝毒，老夫钻云10年都束手无策，怎么可能突然痊愈？那只小狗绝对不简单，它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大少爷，眼下您的身体虽然因祸得福，可沈姑娘的伤势却容不得半点耽搁了。大姐的伤到底怎么样？老夫方才重新推演了伤势，沈姑娘颅内的淤血若是3日之内无法彻底散去，淤血压迫神经，她极有可能会永久失聪。不仅如此，她那双本就失明的双眼也会因此彻底废掉神经，再无复明的可能啊！弗兰，我知道你能听懂我说话，大姐的伤，你能治吗？哎呀，我这凡间二哥倒是挺聪明的，居然看出来是本神尊动的手。可大姐的伤，真不是靠仙术打个喷嚏就能一步治好的，那是天地老儿故意设下的历劫之难。我的好闺女啊，你怎么伤成这样了？刘医生，你快救救她呀！沈大姑娘后脑遭了重击，颅内有大片淤血，要是3日之内这淤血散不掉，
恐怕这耳朵和眼睛就彻底废了，这辈子都醒不过来呀！老天爷呀！我一辈子没干过坏事，为什么要这么折磨我的闺女啊？娘，爹，你们要撑住啊！爹娘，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到办法救大姐。唉，真是造孽啊！大姐是替本犬神挡的灾，本座要是坐视不鲁，以后回了天庭，哮天犬内苏不得笑话本座一辈子。天地玄宗，万气本根。喂，司命老儿，听得见本犬神说话吗？天道社的这个破结，到底有没有解药？哎呦，我的犬神大人，您就别为难小道了。天道有令，沈大姑娘这一劫是定数，凡间草药根本无医，除非能采到极寒山险峰之上的九月天莲续命，可那地方有剧毒青蛇守护，凡人根本上不去啊。呸！不就是一株九天叶莲吗？那本就是本犬神当年在天庭当零食啃的烂草药。既然有解就好办，那条小青蛇要是敢拦本座的路，本犬神当场抿成辣条打劫。退下吧。爹娘，我这就去大帅府讨个公道。这是在胡闹什么？二哥，你个大笨蛋，去拼命有什么用？看地上。爹娘，这是古书上记载的九叶天莲，传闻此药能活死人肉白骨，只长在荒山绝壁上。什么？九叶天莲？那地方可是龙潭虎穴，据说还有恶蛇出没，凡人去了九死一生啊！只要有一线生机，哪怕是刀山火海我也要去。爹娘，你们看好大姐，3天之内，我一定把药采回来。这就对了嘛，二哥冲啊！我当是谁家的猪跑出来了？哼，原来是这老嗔婆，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来找抽。二哥上，狠狠地教训他。站住，沈浩峰，老娘今天就把话撂在这儿，这进山的路被白明轩封了。你那个瞎子大姐，快断气了吧，活该！今天你要是不留下500块现大洋，休想踏进这荒山半步。王婶儿，我大姐危在旦夕，只有3天的活命时间。你今天敢挡在这儿，我不会手软。大伙儿快看啊，俊校的高材生要打长辈了。5个小哥，白明伯说了，只要能把这小子拦死在这儿，重重有赏，给我打！3天，只剩3天了，都给我滚开！哇呀呀，气死本犬神了！要是耽误了大姐的救命，本座把你们统统抓去喂狗！小的们，都给本座出来干活，给我咬死这群杂碎！啊呜！那是荒山深处的野生剧毒黑马蜂，怎么全飞出来了？我的脸怎么全是马蜂啊！救命啊！蛰死老娘了！疼死我了！疼死了！快跑啊！沈浩峰，你等着！弗莱，这马蜂该不会又是你？哼，看什么看？本犬神只是一只柔弱无助的小奶狗而已啦！二哥，别发呆了，路都清干净了，赶紧进山采药啊！弗莱，你看，最后1天了，我们找到了。该死，青蛇守得太死，若是强夺，万一伤到弗莱。弗莱，
一会儿二哥用这只手引开毒蛇，你瞅准机会，一口把神药咬住，听明白没有？小青子，睁大你的蛇眼看清楚汪！站在你面前的究竟是谁？本神尊在天庭拿龙筋当跳绳玩的时候，汪，你爷爷的爷爷还没投胎呢，跪下！上仙，小妖知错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蛇竟然自己把药送过来了。算这小青识相，还懂得双嘴献药。本犬神一出马，凡间的小辣条也得乖乖听话。二哥，别傻站着当雕像了，药都到手了，赶紧回去啊！妈，你看看我这张脸，在平城大街上，沈浩峰那个病秧子当着几十个人的面打我，你不带人弄死他，我以后还怎么混？沈家真是不知死活！那个沈浩峰不过是个还没毕业的军校学生，竟敢动我白家的心头肉！大帅不在府里，这秦兵营听我的。王队长，你现在就带20个带枪的兄弟，把刘家药铺给我围了。沈浩峰要是敢反抗，就地格杀！属下遵命。王队长，带上火油。沈浩峰，老子今天要让你亲眼看着你的家人变成焦炭。开门！二哥，你快回来啊！大姐没时间了，你再不回来，我们就真的守不住了。沈英语，给老子开门！我知道沈浩峰不在，那个病秧子去荒山找死，这辈子都回不来了。你胡说！我二哥一定会回来的。你这样为非作歹，你会有报应的。报应？老子现在就是你的报应！王队长，破火油，把这药铺连同里面的人统统给老子烧成灰！火油是火油啊！沈二姑娘，快开门吧，不然大伙都要被活活烧死了！不开！二哥说了，人在门在。大姐现在动不了，开了门，这群畜生会生生打死大姐的。沈浩峰，回来收尸吧！烧！给老子烧！白家杂碎，你敢动火试试？终于赶上啦！沈浩峰，你怎么可能活得出来？你不是应该死在荒山里了吗？站住！反抗者死！哇呀呀！耽误本神尊救人，本座看你们是活腻歪了！啊！白明杰，火油泼得挺痛快啊，火把点的也挺准啊。沈浩峰，你别乱来，我可是白家独苗，你要是动了我妈会把你沈家全族活埋了的。白明杰，我大姐要是醒不过来，你白家全族都要给她陪葬。二哥这逼装的可以，大姐的觉醒神药到位了，接下来看本座表演真正的奇迹！汪！听雨，快来，大姐有救了！二哥，刘医生说大姐快撑不住了，你拼了命采回来的神药，快救救大姐啊！大姐，本仙子这次不仅要化开你的卢天庸血，还要顺便帮你洗髓法骨，彻底激活你体内的天生神力。凡间的武神，觉醒吧！大姐，你能看见了，你的眼睛全好了。二弟三妹，我不仅能看清你们，我现在感觉身体里有一股排山倒海的力气。大姐，此地不宜久留，我们还是赶紧离开吧。沈浩峰，沈听雪，你们两个下贱的蝼蚁长本事了啊！连我大帅府的人都敢打，今天老娘不把你们碎尸万段，白字倒过来写！
这老妖婆真是歹毒，这可是本神尊历劫要护着的大善人，你敢动他们一下，本尊要你好看！沈浩峰，你不是很能打吗？你再动一下试试！老子今天当着你的面先打死这两个老东西，再一把火烧了你们！徐夫人，白明杰，打伤白明杰的人是我，跟我父母没关系，有种冲我来，放了我爹娘！爹娘，你们放开我爹娘！这平城到底还有没有王法？你敢动我爹娘一根汗毛，我今天让你们母子死无葬身之地！沈听雪，你眼睛好了又怎么样？你快还是老娘的子弹快！妈，慢着，直接一枪打死这两个老东西多没意思啊！不如给他们个机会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只要能放了我爹娘，怎么都行。机会？我呸！憋一肚子坏水，指不定又在想什么恶心人的招数呢。沈浩峰，你不是很能打吗？你不是自诩军校高材生吗？老子今天开恩，可以放了你爹娘。此话当真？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放人？简单，现在从老子胯下钻过去，只要你跪下当条狗，老子今天就大发慈悲，饶这两个老东西不死。白明杰，你身为大帅府的人，当真要如此下作吗？二哥，他是故意在折辱你啊！可是爹娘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浩峰不准跪，男人顶天立地，宁可站着死，绝不跪着生。徐夫人，你动我爹娘一下，我当场拧断你儿子的脖子。浩峰，不许跪！爹娘这条命不值钱，你要是今天给他跪了，爹死也不认你这个儿子。3、2。原来是想在这儿羞辱我二哥，我二哥的身份也是你这种凡人配羞辱的。行，给脸不要脸，逼本神尊动用终极特权是吧？仙术全神威压！我的腿动不了了，这到底是什么鬼东西？妈呀，救命啊！区区凡间蝼蚁也敢折辱本神尊罩着的真龙天子，今日本座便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做神明不可直视。这是什么怪物？我的身体完全不听使唤了！神仙饶命！神仙饶命啊！大姐、二哥，你们快看，白明吉跪下了，白老太太也跪下了，他们怎么全都动弹不得了？不，这不是偶然，是弗莱显灵了。他用神力护着我们家，让这群恶霸毫无反抗之力。哼，想让我二哥钻胯下，本尊动动小爪子就能用威压把你们控到死。二哥，别愣着了，全场被本尊用仙术控得死死的，他们连一根手指头都抬不起来。大姐去解开爹娘的绳子，接下来是咱们沈家的主场了。汪！沈浩峰，不，沈大爷，让这神仙收了神通吧。我们走，我们马上滚出这条街，白家往后再也不敢找沈家麻烦了。哼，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你们记住，今天不杀你们是念在同城百姓的份上，但我大姐的伤，我爹娘受的惊吓，大帅府往后必须一分不少的给我吐出来。爹娘，大姐的眼睛已经彻底全好了，咱们不受这恶霸的气。走，儿子带你们回家。对，咱们回家。浩峰啊，我和你娘瞧着你从徐夫人出现那一刻起，眼神就不对劲儿。你是不是有啥心事瞒着爹娘？爹娘，既然到了这一步，儿子不瞒你们了。今天那个在街上耀武扬威的大帅府夫人，她就是儿子的杀母仇人。这怎么可能？浩峰，当年我和你娘在雪地里捡到你的时候，你才只有5岁啊！一个5岁的娃娃怎么会记得这些？爹，5岁是不大，可有些画面是死也忘不掉的。我永远记得那一天，我亲娘躺在血泊里，全身上下都是血，而那个徐婉儿就站在我娘的尸体旁，手里拿着碗毒药，笑得像个恶鬼。这10年来，我每闭上眼睛，都是我娘惨死的模样。我拼了命的考进军校，拼了命的活下来，就是为了有朝一日能亲手撕碎那个恶毒的女人。这笔血债，我一定要让她血债血偿。我可怜的孩子啊，
你才5岁就遭了这种罪，这么大的冤仇，你一个人憋了这么多年，你怎么不早点跟爹娘说啊？二弟，爹娘把你捡回来的，咱们就是一家人。你的仇，就是沈家的仇，管他什么大帅府，往后大姐陪你一起掀了他。对，二哥，以前咱们家穷，没本事，现在大姐眼睛好了，你回来了，咱们还有福来。以后二哥要复仇，要钱我给钱，要命我给命。怪不得我这二哥身上藏着一缕残缺的少帅命格，原来10年前就被白家那对歹毒的母子给逼得家破人亡了。5岁就能背负这种血海深仇，倒也是个铁骨铮铮的汉子。二哥别哭，本尊亲自掀了大帅府，把属于你的东西统统夺回来。不对劲儿，今天在药铺门口发生的事绝对不对劲儿。我们怎么可能平白无故就双腿发软，全部跪下了？那根本不是凡间的力量。沈家怎么会突然又是长神药，又是眼睛复明，又是能把人定住？妈，我想起来了，沈家那群穷biểu以前天天等死，大姐是个死瞎子，三妹是个病老鬼，他们家就是捡到那条额头有红斑的白毛奶狗之后才开始走运的。长出千年神药，瞎子眼睛复明，全是捡到那条狗之后的事儿。那条狗是妖狗，沈家就是有了它才能翻身。断根之计，只要把那条狗从沈家弄走，他们就什么都不是。你去把那条狗弄来，活的死的都行。是，夫人放心，奴才一定办妥。可恶！王婶儿，徐夫人给你送银子来了，只要你帮大帅府办成一件事，这50块大洋就是你的。哎呦喂！只要能给钱，杀人放火我都干。长官，徐夫人要我干啥？徐夫人说了，只要你摸进沈家，把那条狗弄死或者偷出来扔掉，这50块大洋就是你的。大帅府往后还罩着你。行，这买卖老娘接了。沈家上次害得老娘被大马蜂蛰成酱爆猪头，我恨不得生撕了他们。今晚我就摸过去，把那条该死的狗给生生掐死！小畜生，吃了这块迷药饼，乖乖给老娘去死吧！本神尊活了3000年，什么下三滥的招数没见过？拿凡间的烂迷药来邀本神尊，今天就将计就计，故意装睡，配合你演一出戏，看看你们白家能玩出什么花活。大姐，二哥，快醒醒！福来不见了，福来不见了！门被撬开了，地上有新鲜的脚印，是往荒山绝壁的方向去了。有人偷走了福来。大姐二妹，跟我追！老钱婆，把福来放下！深更半夜偷到我们沈家头上，你真当我们是面团捏的吗？哟呵，老娘当是谁呢？你们这群下贱的穷鬼，大半夜的拿着棍子，是想在荒山野岭谋财害命啊！放手！凭啥让老娘放手？王婶，你深夜潜入我家偷狗，如今人赃并获，你还敢在这里嚣张？我呸！什么叫偷？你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这白毛狗本就是老婆子我半年前在乡下亲手配的种，额头带红斑，全村人都能作证。是你们沈家穷疯了才眼红，从老娘家里偷走的。老娘今晚是来拿回属于我自己的东西，天经地义。你睁眼说瞎话，这明明是我爹在百乐河门口捡回来的。你个贼喊捉贼的无赖，你竟然能不要脸到这种地步！今天你若是乖乖交出福来，我还能留你一条生路，否则……好大的威风啊！沈听雪，你以为你眼睛好了就能翻天？老娘今天就把话撂在这儿，这狗就是我的。大帅府的徐夫人亲口说了，这案子大帅府管定了。有本事咱们明天就上督察府，
看看这平城的律法到底是帮大帅府，还是帮你们这群要饭花子？狗仗人势的东西，有了大帅府那咬妖婆给撑腰，真当自己是天王老子了。行，死猪不怕开水烫，二哥答应他，咱们明天督察府见。汪！好，王婶，你既然上赶着要替大帅府去送死，那明天一早咱们就督察院见，把这笔账连本带利统统算个清楚。大胆审视一门，如今人证物证俱在，王婶控告你们盗窃他家祖传灵犬，本探长手握平城治安大权，根据这盖了章的证明，今日便要判你们沈家盗窃罪，当堂没收这只白毛恶狗。来人，给我拿人扣狗！青天呐，冤枉啊！慢着，陈探长，你身为平城警长，跟着这个老钱婆暗中勾结，真当这平城的百姓都是瞎子吗？你口口声声说这狗是半年前你亲手配的种，那我来问你，这狗至今生长期不过3个月大，你半年前配的是哪门子的种？还有，你这份伪造的证明上写着通体全白，绝无杂色，那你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福来额头正中央这抹红色花形太髻又是从哪儿冒出来的？我记错了，那红斑是上个月他自己染上的红漆，是红漆。陈探长，既然王婶漏洞百出，那咱们就让在场的所有人共同见证，万物皆有灵。既然是他养的狗，那就让狗自己认主，谁叫他，他跟谁走。输的人按诬陷罪关押进巡捕房。肃静！既然双方僵持不下，本探长就主持这个公道，当堂认主。王婶儿，你先叫。周草啊，不对，大白、小白，快到娘这儿来，娘给你吃肉饼，快过来呀！招财、大白，我呸！你给本神尊起的这叫什么土鳖名字？啊！这该死的妖狗，它作死啊！探长，快把这妖狗抓起来！福来回家了。那个，看来这事儿是一场误会，王婶上了年纪，记错了也是有的。行了，既然狗是你们的，你们带走便是，都散了吧。陈探长，您是咱们平城的青天大老爷，办案向来讲究个公道。王婶伪造按了手印的证据，在大堂上公然诬陷我们沈家盗窃，要是往后谁能来警局这么胡闹做伪证，您这警局的威严还往哪放啊？那依你们的意思，还想怎么着？陈探长公务繁忙，大家自然体谅。不过，若是今天这当堂做伪证诬陷好人的案子结得不明不白，惹得街坊心里不痛快，回头要是把事情闹大了，万一惊动了大帅，大帅治下一个稚内不焉、纵容刁民的罪名下来，陈探长，这责任咱们谁担得起啊？放肆！这该死的刁民！本探婆生平最恨有人做伪证。来人啊，把这个欺骗本探长的老太婆给我当堂拿下，关进巡警房大牢，严加审讯。探长饶命啊！我没有骗你，这都是大帅府的徐夫人让我干的呀，探长。嘿嘿，二哥这招玩得高啊，不用动手，光是提了提大帅，就把这贪官吓得当场变脸。大帅，您可算回府了。这一路上舟车劳顿，妾身早就让人备好了您最爱吃的膳食，快进屋歇歇吧。10年了，只要一到那个见人的忌日，你眼里就从来没有过我们母子。老娘陪了你10年，外人面前还让我丢尽了脸，我竟然连个死人都比不过。飞燕，10年了，平城的大雪下了一场又一场，你的忌日又要到了，是我对不起你。是我当年没有看好你们母子俩，风儿，你在哪里？大帅，您别再自责了。当年姐姐的病来的蹊跷，凤儿那孩子福宝走失了，您还有咱们的明杰呀。明杰天天念叨过想替您分忧呢。闭嘴！明杰，你眼里就只有你那个不成器的儿子。本帅的风儿身上流着飞燕的血，才是平城正统的嫡长子，大帅府未来的少帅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只要本帅还有一口气在，本帅也一定要把我的风儿找出来。明日，本帅要亲自去城外祭拜飞燕。谁若敢触这个眉头，本帅亲手毙了他！浩峰，出大事了！刚才我从街上回来，城里到处都在传，大帅白振山已经回城了，说明日就是钱大帅夫人的忌日，大帅明日一早就要带兵去城外陵园亲自祭拜亡妻。
10年了，每到这一天，我闭上眼就能看见漫天的大火和我娘流干的血。明天，我就算拼了这条命，也一定要让那个毒士血债血偿。二哥，你冷静一点，你不能去，你现在无权无势，拿什么跟那个女人斗？三妹，杀母之仇不共戴天，难道你要我眼睁睁看着那个凶手继续在大帅府享尽荣华富贵吗？我不是不让你报仇，可你当年才5岁，你手里根本没有实打实的证据能证明是徐夫人害死了大姨。大帅已经和徐夫人过了10年，他们还有一个儿子。你明天要是就凭着空口白牙去闹，大帅怎么可能会轻易相信你？他只会觉得你是个疯子啊！不妙！本神尊刚才用天眼一算，明天那大帅有血光之灾，他的老政敌在城外陵园的必经之路上埋伏了神枪手，明早就要将他乱枪打死。大帅一死，大帅府的天一变，徐夫人那个老妖婆可就彻底掌控盘城了。到时候我二哥还报个屁的仇！二哥，你瞧福来，他平日里最稳当了，今晚怎么急成这样？他好像是想让你明天一定要去。万物皆有灵，福来这是在给老子引路。三妹，大姐，福来以前帮过咱们那么多次，他绝对不会害我。明天这陵园，就算是龙潭古许，我也必须要去。没错，二哥听我的准没错，明天那场刺杀就是你绝佳的机会。若是当年我没有去前线，若是我能多留一队兵马守在府里，咱们的孩子就不会在漫天大火里走丢。是我无能，我对不起你，更对不起咱们的亲生骨肉啊！大帅，您快别这么说了，当年那场大火是天灾，风儿那孩子命薄，这么多年，怕是早就过了奈何桥了。您难道就不想想我和明杰吗？明杰天天在您跟前尽孝，您怎么就看不见呢？闭嘴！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你现在哭得这么深情有什么用？当年你若是多一分警惕，我娘怎么会死？你若是有心去查，怎么查不到一切都是那个女人的阴谋？不好，那老槐树后面有拉枪3的金属摩擦声，弹道正对着那渣爹大帅的胸膛。二哥，没时间怨天尤人了，那杀手的目标是大帅，这一枪要是打实了，大帅府的天一变，老太婆当权，咱们全家都得死！快冲！小心！保护大帅！哇，有刺客！妈呀，救命啊！要打死人了！保护大帅！1队还击，2队跟我冲进林子里去抓人！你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舍命救我？平常百姓，沈浩峰。哼，打了冷枪就想跑，二哥，接下来就看我的！该死，哪儿蹦出来的野小子，竟然能未睹先知，生生坏了我们赵总长的大计。今天算这老家伙命大，老子得赶紧撤，要是被平城军抓到，就全完了。大帅，您可千万别被这刁民给骗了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巧的事儿？咱们刚遇到刺客，他就蹦出来了。依我看，他分明就是和刺客一伙的，演了一出苦肉计，想混进大帅府。对，妈说的对，爹，快让亲兵把这个居心叵测的小主子当场枪毙，宁可错杀3000，绝不放过一个野种，小畜生！大帅，抓到了！这刺客不知道怎么回事，逃跑的时候有一棵100年老槐树的枝干毫无征兆地砸下，正巧把他的2条腿骨砸碎。这是从他身上搜出来的东西。大帅，您瞧瞧这是什么？这是大帅府内部流出的今日祭拜路线绝灭必不防图，连几点几分在哪儿换防都写得一清二楚。说，这图纸是谁给你的？大帅饶命！大帅饶命啊！我只是个拿钱办事的，这图纸是有人从大帅府里偷出来卖给我们的。布防图是决定机密只放在我的书房里，这几日只有你进过我的书房。冤枉啊，大帅！妾身没有啊，这刺客血口喷人，他是故意陷害妾身啊，大帅。
哈哈哈哈，这就叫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就算这枪手不是你派的又怎么样？这布防图确实是从你那宝贝儿子房间里偷溜出去的。今天这口勾结外贼、谋杀亲夫的大黑锅，你背家是了。大帅，冤枉啊！妾身生是大帅府的人，死是大帅府的死人，怎么可能做这种通敌谋杀亲夫的勾当？这刺客分明是受了这野小子的指使，故意藏在林子里演戏，就为了往妾身头上扣黑锅啊！大帅，爹，我妈说的对，这个叫沈浩峰的穷鬼早不来晚不来，偏偏今天一个人摸到这荒山野岭的陵园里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巧的事儿？他绝对是刺客的同伙，他是来骗您的信任的，你快下令枪毙他，枪毙他！哈哈哈，演戏，徐夫人，你还真是贵人多忘事。我沈浩，我行得正，坐得端。今天若不是天意昭镜，让我提早发现了林子里的异动，大帅此时早就成了你二房的刀下亡魂。大帅，睁开你的眼睛，好好看看。你自诩平城之主，可你连自己的枕边人是个什么货色都分不清楚。10年前你缚不住我娘，任由大火烧了整个后院。10年后，你依然被这个毒妇玩弄于股掌之中，口口声声念叨着你的嫡长子。可你的亲生骨肉，当年就是被这个毒妇逼得走投无路，在冰天雪地里差点冻死。你胡说八道些什么？你到底是谁？你跟飞燕是什么关系？这胎记，你是我和飞燕的孩子，你是我的风儿，你没死，你真的还活着。真龙胎记一出，谁敢不从？老妖婆，任凭你生了张能说会道的巧嘴，也洗不掉你身上的狐狸味。咱们回城接着玩，本神尊不把你往死里整，就不叫福来。传本帅的命令，大帅府嫡长子今日归位，立刻摆驾回城。娘，你看到了，儿子回来了。少帅长官，卑职有眼不识泰山，前几日在警局怠慢了您，卑职该死。天爷，这不是沈家那个捡来的那个吗？怎么一转眼变成少帅了？这么有出息！完了，咱们以前天天跟着王婶笑话他们，这下有几条命够枪毙的。陈探长，本少帅今日回乡，没工夫治你的罪，带上你的狗腿子，滚！嘿，前几天还帮着老妖婆和稀泥，今天见了我二哥直接吓尿。二哥穿这身真威风。是，卑职这就滚。二弟，你这身上穿的是什么衣服？二哥，你回来怎么变成少帅了？难道福来算的是真的？大姐、三妹，我回来了。我在母亲墓前显露飞鹰胎记，大帅已亲自认下我这个嫡长子。风儿，你真的是大帅的亲生骨肉。爹娘，往后有儿子在，全平城没人敢再动沈家一根草。军车就在门外，儿子借全家去大帅府住，咱们沈家享福了。福来，你真是我们家的小福星，要不是你昨晚让我二哥非去不可，二哥就错失良机了。那是自然，本神尊出马，真龙归位还不是手到擒来？大二房的老妖婆，咱们换个大舞台，接着玩死你！沈老哥，感谢你们替我养育长子20年，快请进，往后这帅府就是你们的家，快落座。大帅，按咱们帅府的老规矩，凡是没进族谱的外人进府，第一顿饭只能吃大灶上的剩菜，省得冲撞了府里的财气。沈老先生，您在乡下怕是连这大帅府的冷锅剩饭都没见过吧？还不快谢谢大帅赏饭？管家说的对，爹，这帅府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来要饭的地方。瞧瞧他们这穷酸样，连银筷子都不会拿，跟他们坐在一张桌上吃饭，真是败了我白明杰的胃口。大帅，我们沈家虽然是穷人，但行得正，坐得端，为何要指使一个奴才拿剩饭剩菜来恶心我爹娘？大姐，别跟一个奴才一般见识，管家这般自作主张，不就是得了某些当家主母的授意吗？表面上是作践俺爹娘，实际上是在打大帅的脸，欺负二哥这个刚归位的嫡长子。放肆！两个野丫头，大帅和本夫人还没说话，轮得到你们在这叫上？大帅，您瞧瞧，少帅带回来的这是些什么没教养的泼妇！父亲，
我的养父养母照顾了我10年，拿我当亲生孩子看待。今天刚进府，吃的是大灶上的冷饭，闻的是大房嘴里的脏话。看来这大帅府做主的不是大帅，而是另有其人。既然这里容不下沈家，儿子这就带养父养母回乡下，不脏了徐夫人的眼。管家按规矩办事儿有什么错？再说了，沈家本就是乡下人，大帅府高墙大院的，他们住得惯吗？管家，饭也吃了，去把西厢房旁边废弃的那间老柴屋收拾出来，让他们沈家人挤一挤。是，夫人，卑职明白。卑职这就带这些贵客去后院柴房安顿。瞧瞧，管家在大帅面前宣示主权，告诉你这个少帅，白家大房才是这帅府的天呢。本帅还没死呢，这大帅府什么时候轮到徐氏说了大了？大帅息怒！徐氏，你给本帅听好了，沈老哥是我的恩人，风儿是我唯一的嫡长子。今天起，风儿住乾清阁，沈老哥住瑞福堂。来人，把管家拉下去赏30军棍。沈老哥，是我治家不严。来人，立刻带少帅和沈大爷入主正院，夺去徐氏的管家之权。老妖婆，偷鸡不成蚀把米，我二哥连手都没动，3言2语就逼得渣爹把你的管家权都给夺了，这就叫高级战术。该死，那个贱种怎么可能还活着？明姐，你瞧瞧你那个没出息的样子，刚才连个屁都不敢放。妈，那枪手把布防图的事情全抖出来了，爹现在怀疑我们想谋杀他。那个沈浩峰现在是少帅了，咱们怎么立足？夫人，明晚就是平城商会大宴，大帅肯定会带那泥腿子去。只要咱们让他明晚在大宴上当众变成全城笑柄，大帅自然会厌恶他。这是8斗霜，卑职明天去送汤药和茶水中下在里面，他们沈家定会闹出天大的笑话。好，本夫人要让那些乡村野人知道，这帅府的天到底是谁说了算。老妖婆躲在屋里嘀咕，当本神尊的耳朵是反射呢，竟然要把泻药下在送往东院的汤药里，暗算我二哥和阿爹阿娘。明天本神尊就要让你长个记性。少爷，这是夫人特意吩咐卑职给您熬的败暑药，您快趁热喝了吧。少爷，您怎么把这碗药给喝了？这碗是卑职特意。等等，我这肚子。茅房，管家你个王八蛋，你给老子下毒，憋不住啦！老妖婆，偷鸡不成蚀把米，本神尊略施小计，让你手底下的狗腿子亲自把泻药喂给你亲儿子。拉吧，让这白明杰今天把肠子都拉青了。哟，大帅，这就是少帅带回来的乡下妹妹。呵呵，今儿个可是全平城有头有脸的大日子，怎么弄了个要饭的叫花子混进来了？瞧瞧这身衣服，咱们商会扫地的大妈穿的都比他体面，一股子穷酸气。可不是嘛，一股子穷酸气，真是熏死人了。少帅也真是的，
大帅府虽然刚认了你，但你也不能把这些上不得台面的土包子往这种高端地方领啊！平白拉低了咱们平城的档次。放肆！徐会长，这是我的亲妹妹，轮不到你在这儿指手画脚。少帅好大的威风啊！怎么当了几天少帅，就真把自己当平城的主人了？会长说的有错吗？衣服穿的跟个抹布似的，不是叫花子是什么？大帅，妾身早就说过，野鸡飞上枝头也变不成凤凰。就是爹，您瞧瞧他那个大字不识几个的穷酸样，站在商会会长面前连句话都接不上，除了会甩刀子使反手，他懂什么叫商道，懂什么叫财政？让他当少帅，明天咱们平城大帅府就得跟着他一起喝西北风。都给我闭嘴！大帅，您护得了一时，护不了一世。咱们品城商会掌管全城的财政命脉，既然沈浩峰想坐稳这少帅的交椅，总得让全品城的军阀买州们服气吧。这本账是军工厂连续3年亏损12万大洋的连环账。少帅长官，您不是军校毕业的文武全才吗？您今天要是能把这桩账目理得一清二楚，老子当场跪下来叫你一声亲爹。要是理不清楚，您还是乖乖脱了这身皮，滚回你的穷人筐里去吧！老妖婆真以为我沈家没人了？三姐，别给这群混蛋脸了，用你的脑子把这看笑话的脸给我抽肿！二哥，你放心，这打仗你拿手，但这算账是我的看家本领。会长，开门做生意讲的是诚招天下客，才从公道来。就凭这本漏洞百出的旧账，也配拿出来考我们？今天本姑娘就用这把算盘，把这账本里藏着的猫腻一笔一笔给全平城的长辈们算个明明白白。哟，甩算盘，小丫头片子，装的还挺像那么回事儿。你连字都不一定认得全吧？这可是平城军工厂整整3年的连环账，老子请了10个账先生都算明白。你今天要是能看出花来，老子当场把这算盘吞下去。您跟一个乡下叫茬子废什么话？他怕是连万字后面几个零都数不清楚。大帅，您瞅瞅，这不纯粹是耽误大家时间，丢大帅府的脸吗？民国12年3月，军工厂精铁采购，账面计大洋5万4千两，实则以次充好，虚报3成，摊没1万6千大洋。同年10月，金刚入库，账面上写着损耗2成，可事实上那是5000支崭新的汉阳健步枪。徐会长，你暗中将这批枪械走私给隔壁省的赵总长，净赚大洋整整15万，这一笔笔赃款全进了你们商会的私人秘密户号。你血口喷人，你连看都没看几眼，怎么可能找赵总长了？大帅，这死丫头在胡编乱造！本姑娘过目不忘，心算无双。徐会长，这账本第17页、42页、68，每一笔落款的假名字可全是你的私章，整整30万大洋的军饷空缺，你吞得下？爹，不是的，求求他没有。查！
陈队长，立刻带兵给我封锁徐家，把徐氏一族这3年所有的底细全给我翻出来，谁敢阻拦，格杀勿论！傻眼了吧，老妖婆！我三姐可是文曲星下凡，跟她比脑子。大帅，就算这算账的事儿是个误会，可大帅府是靠枪杆子打出来的天下，平城少帅承接的是3军统帅之职，靠一个黄毛丫头打算盘，算什么是个本事？沈浩峰，你若是真有种，就跟明杰比试比试军校里的真功夫。明杰自小在外舅家由教官亲自指点，长弓硬弩无一不精。沈浩峰，你既然自称是正统少帅，敢不敢跟明杰比百步传扬？输了就当众脱了少帅服，把大印还给明杰。徐夫人说的在理啊！大帅，3军统帅若连弓马都不精，往后怎么镇得住平城3军？比一比才公道。风儿虽是军校毕业，但徐家在军中根基深，明明从小为了不少好弓好箭。沈浩峰，你刚才不是很威风吗？你也配跟我二弟比武？大姐，既然白明局皮痒了，那今天就亲自成全他。爹，那这第3桩考核，儿子接了。本神尊刚才用顺风耳听得清清楚楚，白明杰手下的亲兵刚才偷偷摸摸往外面的靶场去了，8成是没憋好屁。二哥，走，瞧瞧他们还能玩出什么花活。沈浩峰，大帅府以武定天下，你才不过是妇人之仁。有本事咱们比试百步穿杨，你若是输了，就给本少爷从这里爬过去。看到没有，本少爷中了。沈浩峰，该你了。到底是咱们大帅府精心养大的正房少爷，百步之外稳稳上，可他在军中练出来的硬功夫，你瞧瞧你那双手，怕是连这陈铁弓都拉不响吧？要是没这金刚钻，趁早认输，免得待会儿让平城的长辈们笑掉了大牙。听见没有？本少爷中了。少帅长官，该你了。白家大印是传统领3军的能臣将，风儿，不要背平城军校的规矩，战场之上，胜负只在瞬息之间，亮出你的本事，狠狠的射。这把长弓的弦线中央被人用细小的刀片割开了一大半，只要一拉，强弓必断。崩断的铁线足以割断拉弓人的10根手指。比剑，沈家军校教的是上阵杀贼的真本事，不是逗弄妇人的花拳绣腿。今天，本少帅让你看看，什么叫兵器。这怎么可能？少帅威武，不愧是虎骨无犬子啊！不愧是我儿子！二哥这一手飞刀简直帅炸了，那老妖婆还想在弓弦上多歪脑筋，真当本神色的天眼是摆设。好，不愧是我的二哥，这一刀出的真叫一个痛快。二弟，这战场杀伐的真功夫，平城年轻一辈里，确实无人能出你左右。
文能治国理财，武能克敌制胜。从今日起，本帅当着平城所有父老长辈的面，正式宣布，沈浩峰便是名正言顺、名副实役的平城少帅。见少帅佩刀，如我亲临。少帅威武！威武！少帅威武！大帅，沈浩峰不过是运气好，但这少帅之位承接天命，必须是拥有大运势的真龙命格才能做。这铁盒里有2枚一模一样的丹药，一枚是普通面丸，一枚是见血封赏的剧毒鹤顶红。沈浩峰，你若真有真龙大运，就当众盲选一颗吃下去，天若眷顾你，你自然无恙。你敢赌吗？疯了，拿毒药来赌命！给我退下！老妖婆跟本神尊比运气，那老娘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霉运当头，自食其果，乾坤大挪移。二哥，吃左边那颗。这不可能！左边那颗明明是，这绝不可能！你在作弊！徐夫人，本少帅说了，这是天意。既然你不信，剩下那颗，你敢吃吗？我不信，不信，这肯定是面丸，我不可能说。妈，快救命啊！医生，快叫医生啊！我妈吞毒药了，快来人啊！啧啧，真是不嫌丢人，机关算尽太聪明，反倒算计了自己。刚才还一口一个真龙大运上天眷顾，结果自己吃了一肚子毒药，现在还玩这种躺在这儿吐白沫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可不是嘛，白天在商会就因为做假账被揪了出来，现在还玩这种上不得台面的阴毒手戏，这叫多行不义必自毙。徐大舅爷家的脸面，今天算是彻底被这个恶妇给丢尽了。够了，丢人现眼的东西，还嫌脸被丢的不够多吗？快把这个疯婆婆抬走！老妖婆，任你诡计多端，今天也得在全平城名流面前当众自食其果。拉就吧，送去医院洗胃也得拖成皮。风儿、听雪、听雨，今晚你们3个深夜来我的书房，还把下人都屏退了，到底是有什么天大的事情要单独跟我说？徐氏白天在商会已经自食其果，现在人都躺在医院里，生死未卜，难道你们还嫌闹得不够吗？父亲，徐氏之所以落得今天这个下场，那是天道轮回，还远远不够。儿子今晚来，不为别的，是要为我那含冤死去了20年的亲生母亲，向您讨回一个真正的血海公道。你说什么？当年你母亲是因为生你时落下病根，后来油尽灯枯，大夫诊断是因病暴毙，合理的含冤。凤儿，我知道你对徐氏有怨气，可你母亲的死那是天命，由不得你胡闹。天命，大帅，你高高在上当你的平城之主，可你睁开眼看看这些药渣，二弟查了整整20年的铁证，这里面残留的不是补药，是慢性的砒霜和断肠散。二弟的亲娘分明是被徐夫人那个毒妇在你的眼皮子底下生生害死的，你还要糊涂到什么时候？大帅，三妹说的每一个字都是血泪，不仅是药渣，您再看看那些信件，那是当年徐夫人身边的贴身管家，在浩峰母亲病重期间，暗中向府外西医订购断肠散的亲笔字据，每一笔银子的开销，走的可都是徐氏的私人账目。证据确凿，您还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？不，这不可能，这绝不可能！徐氏虽然平日里骄纵蛮横，可他毕竟是将门之后，他怎么可能有胆子在我的眼皮子底下毒杀正房夫人？风儿，你们是不是弄错了？
当年我亲自请了平城最好的名医诊治，他们都说是病。这些证据过去20年了，谁能保证不是有人故意伪造，想要借我的手除掉徐家？况且徐大舅爷手里还领着房区的3000主据，那是平城的命脉，没有绝对的铁证。我若因为20年前的复事动了徐家，平城必定军心大乱。这个老糊涂蛋，证据都砸在脸上了，他居然还在顾忌徐大舅爷的兵权，还在留恋那毒妇20年前的温柔伪装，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三姐，别跟他磨叽了，这老东西是在逃避。按照咱们计划好的，不引蛇出树，他一辈子都在当缩头乌龟。大帅，您是不敢信还是不想信？您怕坐实了您20年的相濡以沫是个天大的笑话，您更怕动了徐夫人会惹恼她身后的势力，丢了您大帅的宝座，所以您宁可让二弟的亲娘含冤地下，也要护着现在躺在医院里的那个毒妇。放肆！我是平城之主，我这江山是尸山血海里打出来的，我会怕什么？我只是要讲证据，要讲平城的安稳。既然大帅说不怕，也口口声声要证据，那不如就跟您设一个生死试金石的赌局。如果徐夫人心中无鬼，她自然能通过考验；若徐家真有反心，当年真下了毒，只要您一倒下，他们必会连夜从医院杀回来，自己摘下伪装的面具。您敢不敢跟自己的枕边人赌这一次？好，我就跟你们赌这一次。若是徐氏真如你们所说那般歹毒，我绝不姑息。说吧，怎么个试法？很简单，请父亲从现在起对外宣称突发中风，命在旦夕。只要您倒下了，徐家这群豺狼自然会自己摘下伪装的面具。好，传我的密令，宣称我气血攻心，中风病危。我倒要看看这大帅府里到底藏了多少要吃我肉的恶鬼。夫人，这医院的粥没油水，吃不饱的。我给你带了你最爱的燕窝，刚炖好的。还是你最疼我，那几个该死的医生把我关在这儿，也不让出去。帅府现在情况如何了？那个野种有没有被大帅赶出去？夫人放心，我已经安排了眼线盯着。刚才帅府那边传出绝密消息，那个老不死的今晚突然发了恶疾，人已经瘫在床上动弹不得了。大夫说是重症中风，没救了。你说什么？那老东西真的中风了，真是天助我也！他那个野种儿子没了靠山，就是一滩烂泥。不仅如此，沈家那2个乡下来的野丫头昨晚在闹事，大帅就是被他们气病的。咱们苦心经营这么多年，等的就是这一刻。沈浩峰，你这个野种，没想到吧？你爹中风了，现在帅府是我说了算，还不快滚过来，给本夫人跪下领死！徐夫人，你这么急着回来，是怕医院的病床不够硬，还是怕这帅府的棺材不够多？少废话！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！大帅已经中风了，这是大帅亲笔遗嘱，传授于白明杰少爷。来人，把这3个不知天高地厚的乡下人立刻给我拿下！你听见没有？现在我是平城的少帅，你们这几个完人今晚都要给本少爷陪葬！把大印交出来！我让你交出来，不然我现在就让你血溅当场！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没认清现实吗？你以为我真的会坐以待毙？你以为这一切真的如你所愿？小畜生，放开夫人！你爹现在就是个摊子，你以为你还是少帅？再不放手，我一刀挑了你的喉咙！管家，跟他废什么话？直接挑断他的手脚筋！本少帅要让他像狗一样趴在地上，看着本少帅怎么玩死他这几个乡下穷亲戚！老妖婆奸夫，现在笑得有多大声，待会儿哭的就有多惨烈。哼！20年前，我亲生母亲在老宅病危，到底是不是你伙同这个狗管家，在药里下了慢性的砒霜和断肠散，生生将她折磨致死的？沈浩峰，既然你死到临头，那本夫人就让你做一个明白鬼。没错，当年那个贱人挡了本夫人的道，我就是要让她受尽折磨，死无葬身之地。受尽折磨，死无葬身之地。好，很好。徐夫人，本少帅原本还想给你留一具全尸，
但今晚听了你这句话，本少帅要让你徐家大房满门上上下下，统统给我娘去地底下跪着谢罪！小畜生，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！大舅爷的驻军已经把这里围成铁桶了。今晚过后，平城改姓徐。就是，不仅是那个贱人，还有你那个死鬼老爹，在平城呼风唤雨这么多年，还不是被我玩弄于股掌之间？对，今晚过后，平城是我们的天下。呸！什么管家？分明就是个下三奸夫！你们两个猪狗不如的东西，谋害大帅夫人在先，混淆帅府血脉在后。你们这对狗男女这么嚣张，真不怕大帅知道吗？呸！听到又怎么样？那个瘫在床上的死鬼，现在连一根手指头动弹不得。就算他听到了，又能奈本夫人何？本夫人给他生了个种，他还真以为明杰是他的亲骨肉。妈，管家，他们在胡说八道，对不对？我是大帅的亲儿子，我不是野种，你们说话呀！白明杰，你还不明白吗？看看你身边这个狗奴才的三角眼，再看看你自己的长相，你跟大帅有半分相像吗？你娘吃着帅府的，用着帅府的，却跟这个下三滥的奸夫在深闺里苟且，生下你这个不知来路的孽障。这么多年，你不过是这两个狗男女用来偷天换日的棋子罢了。白明杰，你叫管家有什么用？你该叫他一声亲爹。这20年来，大帅在外面浴血奋战，这对狗男女却在帅府里苟且，拿大帅当傻子耍。大帅这顶绿帽子戴的可真叫一个惊天动地、稳稳当当啊！白明杰，你真以为自己是大帅亲儿子，说出去真叫全平城的人笑掉大牙。你不过是个山鸡，还真以为自己是凤凰。小畜生，老子杀了你！既然你们都知道了，那今晚一个也别想活！开枪，给老子开枪，打死他们！毒妇，奸夫！20年啊，本帅竟然替你这个狗奴才养了20年的野种啊！本帅今晚要活剥了你们的狗皮！大帅，你不是中风瘫痪了吗？你没死！大帅，饶命！饶命啊！大帅，奴才该死，奴才不是人啊！大帅，当年都是这老妖婆逼奴才的，他拿奴才全家老小的命威胁奴才啊！求大帅跟奴才伺候您20年的份上，饶奴才一条狗命啊！两口子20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，是他在你出征的时候强迫我的。求求你，你饶了我这次，你饶了我这次，老身立刻出家当尼姑，再也不回平城了。爹，大帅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啊！我不是野种，我是无辜的呀！爹，别杀我，别杀我呀！闭嘴！你们这两个猪狗不如的畜生！本帅待你们不薄，本帅视你们为至亲心腹，你们竟敢毒杀本帅的正妻，还让本帅替你们当了20年的绿毛王八，养了20年的野种！现在还敢跟本帅求饶！来人，把这两个不知廉耻的奸夫淫妇，还有这个孽种，统统给本帅锁进帅府死牢，明早正午推至北郊刑场，当众枪毙！爹，我是明杰啊！就算我体内流着那狗奴才的血，可这20年来，是我天天在您膝下承欢叫您父亲啊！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是无辜的呀！爹，别杀我，别杀我！你这个孽障！奸夫淫妇，一律正法。至于白明杰，剥夺其帅府大少爷身份，终生驱逐出平城，永世不得踏入我白家地界一步。若有违背，天谴地灭！白振山，你这个绝情寡义的匹夫！你放过了明杰又怎么样？我大哥领着3000驻军已经把大帅围得水泄不通，只要我大哥攻进来，你们统统都要给我陪葬！禀报大帅，少帅，徐家人已被我们带兵当场诛毙，徐家3000驻军已全数缴械投降。我的儿啊，快跟大帅求情啊！我是你亲爹呀，你不能眼睁睁看着老子去死啊！老糊涂蛋到底还是心软了，留了这野种一条狗命。不过赶出明城，他也掀不起风浪了，内贼全部洒清，
二哥，该拿回属于你的江山了。风儿，20年了，爹被贼人蒙蔽，让你母亲含冤。今日内贼已除，爹正式退位，这平城的3军统帅之印便全属交托于你。儿子，领命，定保品城万事太平。快传军印！大帅！二哥不好，那姓白的趁着大家乱成一团，从侧门的狗洞里爬出去了，他溜了。启禀少帅，大帅这是昨夜怒火攻心，伤了心脉元气，再加上这20年的急火淤积，这一病怕是再也站不起来了。从今往后，只能躺在床上静养，断断受不得半点刺激了。昨天还好好的，今天就……二哥，你别担心，我这就去厨房给他熬最补的参汤。老帅虽然以前糊涂，但昨天终究是还了你母亲一个公道，也把金印传给了你。这帅府的担子，从今天起只能你一个人扛了。唉，这老头子虽然是个大王八，但也怪可怜的。大仇得报，他这精气神一松，身体自然就垮了。不过有本神尊的气运护着，少说也能让他多活几年。二哥，咱们走吧，别打扰他清静了。昨夜趁乱逃走的那个白家野种白明杰，抓到了没有？少帅宽恕，昨夜大雨倾盆，那白明杰熟悉帅府地形，竟然从大房西侧尘封的狗洞里爬了出去。属下已经封锁了全城关口，但目前为止还没见着人影。一个断了腿的野种，能从你们眼皮子底下插翅飞了？白明杰通晓帅府暗道，不除掉他，大帅府一日不得安宁。传本帅死命令，加派3倍人手，就算是把平城绝地3体，也必须给本帅生擒这孽障！俺呸！这不是白家大房那个不可一世的白少爷吗？原来是个偷生出来的野种！白家吃里扒外，倒卖军火，害死多少人？你也有今天！滚开！你们这群低贱的穷鬼，统统给老子滚！我是少帅，我是大帅的亲儿子沈浩峰，你把老子害得像条丧家犬，老子就算是死，也要从你们身上咬下一块肉来！沈浩峰最宝贝那条叫福来的杂毛狗是吧？这是老子花重金从苗疆买来的复古伞，无色无味，见血封喉。老子要先毒死那条畜生，再让整个沈家所有人给我陪葬。二哥，爹娘多这几天平城的治安好多了，城外那几股土匪听说了你的名号，个个吓得连夜搬家，真痛快。二哥，快歇会儿吧，这可是我亲手给你蒸的白糖糕，你以前在老宅最爱吃这一口了。三妹，你那是特意给二哥蒸的，还是借着二哥的名后，你自己嘴馋想吃了？嘿，二哥，妹妹是看你如今当了大帅，成天穿着这身硬邦邦的铁甲，虽然看着威风，心里却总惦记着你在外面吃不好睡不好。本神尊就说嘛，还是咱们兄妹几个聚在一起最热闹。这大帅府以前冷冰冰的跟个庙一样，现在总算有点人烟味了。等一会儿大姐去厨房加餐，本神尊高低得混上2个大酱肘子。今天这鸡腿是特意赏给咱们福来大功臣的，这段时间多亏了福来，不然咱们还得费一番功夫。嗷呜，卤鸡腿，本神尊的挚爱，大姐三妹最疼我了。等本神尊吃饱了，再陪二哥去把全省的军阀都给平了。启禀少帅，这是城中100年老店德聚泉特意给少帅和福来大人送来的贺礼，说是秘制制肉，请少帅品尝。二哥小心有毒，这盘肉里有苗绝族散，还有眼前这个老徒是白明杰乔装打扮的，他身上那股恶臭的霉运，本神尊化成灰都认得，这杂碎亲自来下毒了。福来大人怎么不吃啊？这可是大补的肉，快吃啊！白明杰，别装了。白明杰，你以为抹了黑炭装成瘸色，本少帅就认不出你这副烂骨头了吗？竟敢亲自潜入帅府毒害本少帅的福来！好你个阴魂不散的狗东西，连我们的宝贝都敢动！沈浩峰，你这个贱种，你害死我娘！我就是要毒死这条死狗！我就是要让你们沈家所有人给我娘陪葬！你们不得好死啊！陪葬？如今你自投罗网，还做着复仇的美梦，真是不知死活。本神尊可是诸天万界独一无二的气运神尊，凭你那点下三滥的烂毒药，连老子一毛都伤不到，
乔装打扮来送人头，真是蠢到家了。二哥，送他上路。陈队长，将白明环拉去北郊乱坟坑，当众枪毙。风儿，前线800里加急，邻省联合军阀纠集了20万兵马，趁着咱们昨日内乱，已经把北关防线给撕烂了。平城如今是你说了算，这一仗爹不逼你，你若是想退，带着家人们多带些金条走吧，安安稳稳活过这辈子，没必要去送死。哦，我沈浩峰的字典里就从来没有过“退走”这2个字。父亲，平城是你守了20年的地方，也是百万百姓的家。这一仗我接了，白家内贼我能清，外面这20万差佬，我一样让他们有来无回。平城的天，只要有我沈浩峰在一天，他就塌不下来。那就打！20万敌军算个什么？本神尊正愁一身的气运没地方使呢，那群杂碎敢趁火打劫，本神尊这回就陪着二哥亲自上战场。二弟，此去前线，那可不是平里的小打小闹，那是真正的枪林弹雨啊！你给大姐记住了，不指望你当多大的英雄，你得完完整整的回来，我们在家里等着你回来。风儿，娘连夜给你缝了贴身的棉背心，挡风。到了前线，别光顾着打仗，忘了吃饭。娘天天给你求菩萨，求你平平安安。哭什么哭？老子的儿子是要去保家卫国，踏平外敌。凤儿，沈家没有孬种，给老子狠狠的打，打出咱们平城的气势来。爹娘大姐三妹，如今家国动荡，山河破碎，沈浩峰承蒙平城百姓厚爱，此去定当荡平外敌，还我百姓一个太平盛世。后方就拜托你们了。二哥放心，后方的粮草饷银，听雨已动用全部商会资金，连夜筹备齐成，士兵在前线补给，绝不会缺一粒子弹。祝二哥此去旗开得胜，全胜凯旋。神尊听令，尔奉旨下界历劫，助真龙天子沈浩峰平定内乱，拨乱反正。如今帅府内贼已除，真龙登基，尔之劫数已然圆满，速速卸去凡胎，归本正源，重回天界，位列仙班。弗兰，你要走了吗？在这个诸侯割据、外敌入侵、白骨露于野的动荡乱世，如果本尊走了，那这两军阵前将会有多少无辜的百姓流离失所？将会有多少热血男儿血染沙场？回天上当神仙有什么鸟意思？天天吃冷冰冰的蟠桃，哪里有二哥的卤鸡腿香？天道老头，你给本神尊听好了！如今人间家国动荡，山河破碎，战火连天。本神尊受了这人间百姓20年的香火供养，今天本神尊就不回去了，这神仙老子不当了。本神尊要陪着二哥上战场，用本神尊的诸天气运保山河无恙，保千万百姓免受流离之苦。白家军听令，神尊舍弃仙邦，陪我等保家卫国。此战我军有进无退，随本帅踏平外敌，还天下一个朗朗乾坤。